再折三。然后呢，我再看一下哦。啊，个人物笔记嘛，回报，我又按到他了。哦，いいじゃないか。あるよ。どれどれ。どれどれ。いいじゃん、いい。90。自责，居然有核心回路。这得先看一下啊。这很适合我啊，智者不是在讲我吗？随着 HP 减少，增加伤害，暴击陷入会有起死回生。但就感觉也用不到啊，因为其实魔法最好的核心回路就是像这样子，一个是回复，然后伤害。我是这样放，因为战斗开始有 ATS 大幅上升，为了这个，这如果放第一个的话，就是暴击率。啊，这样放管还好，这样子感觉是最好的啊，就今后饱和。饱和有没有增加100%两倍伤害的意思？啊，自己回报战斗笔记。それじゃ、素晴らしいじゃ。骑兵拿了那边正在研究最新核心回路，你是偷的吧？怎么样？感觉都怪怪的。骑兵都是一样 ，HP 减少，上升伤害。或许有人会用到吗？其实像你这个神矛就是可以换了，换上骑兵的话有复活啦，重点就是那个复活我觉得是还不错的。那你觉得也还好啊，就大家都不用换啊。那处女其实就可以换的，处女兵是他原本的，才会给他尊重。攻击魔法形成暴击65%，不如换这个。来，书籍笔记，这里有核心回路了吧？其他人都有，你也要有。啊，矿，它不是碎片，它是矿哎。他直接是一把最强武器了，我天啊！那我觉得可以思考一下哎，因为我们原本想说一把是给黎恩，另一把是给学长，其实我们还没做，对，但我觉得是可以这样子，这样放。找到你了。哦，有欸，同胞的身份感谢罗塞利亚，人家有大地之力，你有什么可以吗？可恶。
感觉上有可能是一种彩蛋吧，就是到时候有这个力量可以多一点情报之类的。那我们也是时候该把该买的啊该换的都弄一弄了，因为接下来就是做好准备。嗯，好，然后还有刚刚获得到两个飞黄圆环，每回合 CP 加6，攻击力加100，必杀。哇，这个好哎、欸，这个也太强了吧！这个嘞，破防。这么世界无敌猛啊！加6，这原本加4，皮带加4，这个熏这个圆环加6，这个是谁带谁就直接一飞冲天了！我天啊！好，换武器。不是你哦，你好像没那么厉害。我去那个、啊、甲板甲板甲板。啊，有人说委托确认复兴度。好，我看一下、哦，我们现在是……哦，有哎、欸、哦。自皇之翼であることを誇りに思うよ。复兴等级回天是最高的，然后 AP 336也是最高的，这跟我们攻略所说的一样，336444，对，有。ほんの気持ちだ。受け取ってくれたまえ。最高勋章，哇，那个勋章四星级。Adios。Adios。真是给我满满的惊喜啊，原本以为没了，结果来了更强的吗？嗯，这个其实还不错，最高等 SPD 加20啦，很快哦，异常无效。SPD 加20。有人需要吗？啊、你这个吊绳呢、欸，也是一个不错的东西啊。这个啦，给你，新时代的希望就是你了，好不好？放在你身上最高勋章，嗯、啊，可以。感觉好像有没有烫手山芋，然后挑一个人给。まあ、見立ってや。我们有两个，所以我们先把学长。我相信学长不论如何，他最后一定会派上场的，这个一定得换。另一个呢，我们上次跟小小客讨论，就是也是武器，应该说 STR 的为主啊，因为魔法型的其实加的。太微弱了，那个魔杖没加多少，那加5而已，那不是，这不是，这是不是人性？对啊，这是黑煞的嘛，加5而已 ，ATS 加5其实没什么必要，那个必杀没什么需要，所以是武器，另一个要给谁啊？ほらまた。你们谁想要啊？哇，藏的贝尔乌威鲁克，
切开中末的暗云，帅。二九有啦，接近了李恩一点了，没有让李恩超你1000。二六库尔特，我觉得也是可以考的呀。不然就给库尔特啊，好歹他也是我们三鬼三一直陪着我们的，现在因为有了大家就退下了。黑爸爸杜兰达尔，你现在是不是拿杜兰？对对对对对，ま見立てや。我看一下他跟我说什么。好，那就我来抉择，给你。啊，其他人看有没有需要提升一下。小飞卷没有提升，提升。都已经最后了嘛，気付けてや。ま、見立てや。其实这些插槽没开启，这也还好，他们也用不到啊。贵哦，不想，因为想说全开，我现在全开也没有什么东西啊，不用管。黄剑君王，你说我激情之红，还有一个哎，给学长，哇，学长，第一个，除了黎恩以外，攻击力破3000的哦。虽然，哦，莎拉也是有激情之后，不错，棒棒。你说买什么？米达迪亚。没啥好买的。ほなまた。我们衣服那边可以再看一下。装备，因为之前衣服好像有为了省钱，衣服跟裤子跟脚脚啊，最后一看看完就可以出发了。いいのが入ってんぞ。SPD 加5，将军衣服是吧？看谁缺，就给他穿上。哇，没有人缺，妙杰缺啦，好啦，给妙杰穿一下，可以。脚脚，100的防御，买，这才200，2000块而已了。你看我都说错，在我眼中就是像200块一样而已啊，买，啊，谁缺脚脚？这种会。降 ATS 或攻击力的就不要，攻击就是最好的防御。兰迪，你这脚胶没穿呢，来给你。就这个更多，但没有我们要的就不用。这样好像就差不多啦，其他都已经满了。小飞有换啊，我刚还帮他打造呢。武器那时候我们每一个都有买最强的啦，对，啊，只是就是有一些死不生，死不改造就很爽。